把这个后面这个螺丝有4颗螺丝，给它都拧开。好，然后这个可以打开了。打开之后，这个摇是摇杆，先把这个线给它拔掉，旁边上面这个一拔就可以拿开，这个细的给它拔掉就可以了。原来的旧喇叭，它底下是角，把它给它撕掉，撕掉了就可以。新的这个喇叭后面也是角，这个一撕，再按到这个上面，贴在上面就可以，贴紧，再按的插上去。这个都是有卡扣的，按紧就行。再把这个给它装上，合上，底部4颗螺丝上好就可以了，再装上就行了。